50多岁的妇人因为膝关节退化，导致了膝关节常常会疼痛，所以她决定到诊所接受异体干细胞治疗。总共是花了10万元，但没有想到的是，膝盖没有治好，反倒是眼睫毛变长变浓密，看起来就像卡通人物贝蒂一样。另外呢，妇人打针的位置也出现了红肿的状况，就医发现疑似是对异体干细胞排斥造成了蜂窝性组织炎，最后靠着抗生素才成功的消肿。 无法久坐久站，有时还会出现咔咔声，台中一名妇人因为膝盖退化，饱受关节疼痛困扰，决定到诊所接受异体干细胞治疗，一共花了10万元。第一次治疗效果不错，第二次注射后，眼睫毛却突然变长变浓密，如同卡通人物贝蒂一般。第三次治疗完隔天注射部位还肿到像米菇。我想说是不是假睫毛？结果是真的是自然的，大概比米菇大一点。发黑通常就是说有一些血液循环不好了。 那旁边红肿的话，就有引起发炎的现象。医师推测，有可能是因为接受非自体干细胞的异体干细胞治疗，引起组织排斥，才会造成发炎。另外，如果不是在无菌环境中施打，皮肤表面也可能容易会有细菌透过针孔渗入大腿，导致严重蜂窝性组织炎。幸好妇人及时就医，在施打强效抗生素后，这才获得改善。糟糕，这个。 会不会腿烂掉？有没有生命危险？就先给他打一剂比较那种强效的抗生素。2021年的一个研究，异体干细胞虽然它是效果相同，或者是更优于玻尿酸，但是呢，当中有比较高比率产生这个。 膝盖关节疼痛，随着老化或者是经常搬重物、体重过重等，都容易导致关节退化。除了置换人工膝关节，也有人会选择干细胞治疗。医师提醒，如果是使用异体干细胞，就要小心，可能会有排斥问题，得更加谨慎，才不会因为要治疗膝关节，结果却导致蜂窝性组织炎，面临截肢风险。记者周伟杰综合报道。